都几岁的人了，还没改掉踢被子的习惯。小乔，我好想去你心里看一看，到底都藏着什么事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他不怪我，我才更内疚。乔乔，你怎么来了？哦，我本来过来想给你个惊喜，可是没想到却弄糟了。你刚来吗？嗯，我刚到。难道乔乔当时都听到了？Q， 你说的对，离开更好。乔乔要真是知道妈妈的事情，我得赶紧跟她解释，说我真的已经放下了。可她要说的不是这个事儿，那我一说，这不更增加乔乔的负担吗？那边，陆总，餐厅会按照您的吩咐，在这里摆一束乔乔姐最喜欢的桔梗花，然后这周围摆满了蜡烛，怎么样，浪漫吧？厨房也会按照您的吩咐。西餐牛排要全熟，不带血丝。我去看一眼。啊，行了，对了，还缺一样东西，花。花？百合花，带奶黄色的那种，必须得是鲜花，风吹来才会有香气。行。明哲，去帮我挑套新衣服，从里到外都要。好。让萌萌帮乔乔也挑一套。陆总。是什么事儿让你这么慎重啊？记忆的分分离离，时间的无数无趣，是你陪伴我纠结的来去，啊，逐渐平庸的初心，面对幸福的逃避，爱比不爱有时更需要勇气。我爱你的所有的情绪，这纷乱的天地，幸好是爱，我们都拥有了痕迹。我爱你，就让一切降临，不再去想结局，用尽一切最后的梦做给你。乔乔，桔梗花的花语是永恒的爱，也是无望的爱，我们是哪一种？都要离婚了，这应该是无望的爱吧。乔乔，我们一路走来经历了这么多的坎坷，一起走过了那么多难熬的时光，好不容易才走到一起，你真的要放弃我了吗？不是这样的，今年我乔乔，对不起，我已经知道了，当年我妈她不是自杀的，我也知道凶手是谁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今年
我不是有意的。乔乔，你当时也是被人利用的，我从来都没有怪过你。可我怪我自己，要不是因为我，妈妈现在还会健康的活着，而你也不会像现在这么痛苦。我痛苦是因为事情过了这么久，我才知道真相，真的跟你没关系。你都已经开始吃抑郁症的药了，我在你身边只会让你更痛苦。乔乔，那药不是我的。什么？那是安夏给你准备的，她比较担心你的状况。所以你真的不怪我，也没有得抑郁。如果你真的离开我，我才会中毒抑郁。